们一起来玩吧。有一只小胖熊，不喜欢经常刷牙。早晨，小熊就吃了一大堆糖果，忽然叫了起来：“哎呀，我的牙怎么这么疼呀？”正巧，我们一起刷牙呀，牙齿白又光，每天都要刷牙呀，牙如此漂亮。我们两只老虎爱跳舞，小胖欢欢抱着我，我也要学动物，童年就是美的礼物。两只。
Hehehe